旅行者一号到四十年的远征。美国国家航空航天局于1977年9月5日发射的旅行者一号开始了一段跨越40多年的非凡旅程。作为距离地球最远的人造物体，它的任务提供了突破性的科学发现，扩大了我们对宇宙的理解。发射和初始目标1977年9月5日，旅行者一号从佛罗里达州卡纳维拉尔角发射，搭载泰坦1火箭。它的主要任务是对木星和土星、他们的卫星以及太阳系的外围区域进行近距离研究。该航天器配备了一套科学仪器来捕获数据和图像。木星相遇1979年3月5日，旅行者一号最接近木星，距离木星34.9万公里。它提供了木星大气的详细图像，包括大红斑，并在木卫仪上发现了活 火山。这些发现具有开创性，揭示了这颗气态巨星及其卫星的动态过程。土星飞跃1980年11月12日，该航天器对土星进行了近距离飞跃，在124,000公里内经过。旅行者一号提供了前所未有的土星环和卫星图像，包括土星最大的卫星土卫六的特写镜头。这次相遇期间收集的数据大大增强了我们对这颗环状行星及其卫星系统的理解。主要任务后和星际之旅。向星际任务过渡1980到1990，在与木星和土星成功相遇后，旅行者一号的任务被扩展到探索外太阳系和更远的地方。随着航天器进一步进入太空，它继续发送有价值的数据，包括对外行星磁场和太阳风相互作用的研究。淡蓝点图像1990年2月14日，应科学家卡尔萨根的要求，旅行者一号将相机转回地球，在大约37亿英里的距离拍摄了标志性的淡蓝点图像。这张照片将地球描绘成浩瀚太空中的一个微小斑点，凸显了我们星球的脆弱和孤立。探索日光层1990年代至2000年代，旅行者一号提供了关于日球层的宝贵数据。日球层是由太阳风主导的气泡状空间区域，它研究了中止激波及太阳风减速，并开始与星际介质相互作用。这项研究对于理解我们太阳系的边界区域至关重要。跨越中止冲击2004年12月，旅行者一号穿越了中止激波及太阳风减速，并开始与星际介质相互作用的边界。这一里程碑标志着进入星际空间的重要一步，并提供了对日光层结构的见解。进入星际空间2012年8月25日，旅行者一号成为第一个进入星际空间的人造物体，创造了历史。它穿过了日球层顶及太阳风影响结束和星际介质开始的边界，这一成就标志着太空探索的新时代，为星际环境提供了宝贵的数据，持续探索与遗产。继续星际探索2012年至今，旅行者一号继续从星际空间发回数据，提供对宇宙射线、磁场和星际介质的见解。航天器的仪器仍在运行，使其有助于我们了解太阳系最外层区域及其他区域。旅行者一号的任务留下了持久的遗产，影响了科学研究，激励了几代科学家、工程师和太空爱好者。他捕获的数据和图像已成为科学教育不可或缺的一部分，而航天器上的黄金记录则是人类文化和知识的时间胶囊。旅行者一号40年的旅程证明了人类的聪明才智、好奇心和探索未知的愿望。从与木星和土星的近距离接触到历史性的进入星际空间，旅行者一号极大地扩展了我们对宇宙的理解。随着旅程的继续，旅行者一号仍然是人类追求知识和持久探索精神的象征。它的遗产将激励后代突破科学发现的界限，进一步探索太空深处。